我录着呢，没开始呢，开始了，成了呢，吹哨，坐得高望得远，这样做凉快呀，我这样做才有用，看球赛的感觉。对，我想把这个 WiFi 给他呢，给谁？给他，给他。他们万一一会儿要，我觉得他们万一玩踢球了，嗯，帮我，我哟，我是被翻过去。屁股疼，屁股疼。我一会儿我要不录的话，我可以坐这儿。要录的话，屁股疼。给人家穿，换场子了，你别忘了，现在那边是小雨，这边是人家。应该换，嗯。
刚上半场是这边，下半场是死了，给我张纸吧。我拿不了。那咋办？你拿着。韩纸指挥上来了。什么样的跑出来了，在这儿呢，笑死了，什么样可以跑那么远，好孤单啊，什么呀，好，没那么快。冬季，下场，除了下场没其他路了，下场。头顶了，哥哥。发现他们队友的稳准很，对。拿球拿的卡了卡了也准。还是特别猛。好热。胳膊让胳膊搭着。这个裸男挡住了，还能这裸男给挡了，不想录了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么肥的肚子，还不赶快起来呀，老男人。呀，完蛋了，都录下来，万一放了网上，我不就完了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是个男的。他头顶也没有用。哎呦！那个动作好好笑，呀！我让他升肥了。他们队特别猛，就感觉人家拿球拿的特别稳，而且特别狠，你发现没？他们就是小心翼翼的，特别小心。人家是特别，没事，生疏。拿不到球他们，拿到了就踢给人家。哎呦，这跑得快！这谁呀？这跑这么快？小雨，哎呀，小雨真快！小雨跑得真快！可是还是跟爹呀！哎呀，这跑得真快，他是用走吃奶的劲儿。我天天要叨叨，从来不用叨。
哒哒滴滴滴，啊热热，看人家踢球都光膀子上阵，这咋不光膀子上阵？又进了啊！人家又进了哟！我听见鼓掌了。6-0，我不知道刚那个乌龙球算不算。肯定不算，乌龙乌龙只会给自己扣分，就乌龙你进去算人家一个球。对呀、啊，那就是5-0，6-0。爸爸走了又不行了。超过人家跑，4:10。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我爱你。哈哈哈哈哈！爸爸 ，Where are you？ Where are you？ 好热。哎呀，又进了一个！慢球进了一个，慢球没来过这儿，没来过。我也觉得没来过这场。小这小又进了一个。What a shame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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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哎，那是谁呀、啊？那是谁呀、啊？那个小雨啊，不是，就那个穿了黄袜子那个，就这个黄袜子这个。不是小雨，他在这儿。啊。干嘛穿一样的？分不清。干净了。不可能，不是，没有，没有。直接攻了一下而已。奈罗。好。你都外卖，还比你少。哎，你不要的包。
饿了，还有脚麻了。小雨好像要下来了，你看它黑红黑红的。他们那里全是黑的，就说明他们平时练的有多经常。是的，那个西安人的 skin color is natural, it's a natural. 同学什么感想呀？累呀？啊？没了，这才行。没机会，没机会，我们就是练防守来了。人家太强了，人太强了。啊？哎，无所谓那个。那谁踢的 ？Sorry。啊，累死我！我就跑了一趟，拍到了吗？拍到了。我刚还说，我说我靠，这谁冲的？然后他说小雨，小雨。我说我去，跑得真快。再冲了那一下，我都没劲了，不然还可以再快一点。啊，真的这个队太强了，他们可能每周都在这儿踢这个点儿。看出来了。嗯，而且我们今天中卫都没来，来了两个，其中一个昨天晚上骑了一宿自行车，昨天晚上9点骑到今天早上9点，我靠。不行，我买杯水去，再帮我喝一杯。我看一会儿把马套换下来，太不行。行。你看咱俩刚才那个球基本上一停都没停啊，连停球都没停啊，我操，结果还补了那么几次。那很多啊，我妹妹还没比你去新这场我估计一个也停不了。主要一开场咱就这么操的吧，也许还行。没有，他们补的太快了，我靠！反正体能也好，技术也好。他们传来传去不怎么费体能，咱一般来回追，我靠！给你们个忠告是吧？以后在大场子练。没有，我们一直大场，我靠，都不行。你们在这儿练吗？你说这场子比原来大吗？这个比一般的场是大一点。那这是标准场吗？主要今天人也少，我们体能本来就不行，弱点就是体能，加上基本功。人家这队确实强，确实很强。妹妹，妈妈给妹妹。这应该是我们碰见过最强的队。Referee, 陈，哎，我给你读。哈哈哈哈哈！咋了？传球，传球，这谁？
打个电话问，告诉那个。So cute。告诉空调，同意不同意让他打开了。Can you hear the whistle？ 嗯。来上主教练的赞助。把它换下来了，不行了吧？我看你累的够难受的。其实还好，还是踢中卫比较舒服，因为根本不跑。还有纸呢，后面有纸。还有一张吧。哎，我的钱包应该是在那。在我包里。啊？哦，你刚拿出来了。黄色队不是咱水平下降，是对手越来越强。你咋瞧着黄色队的队友？哎呀，看专业的吧。这也高点。好球！好球！好球！他踢了一脚。最威胁的是我内脚。其实我相信他。哎，其实你们俩不，他那球是因为我喊回来的，我真是喊回来的。他真是脚后跟磕着想要自己去，你看他那第二下真厉害，他想自己过，你知道吗？你们太不了解他了，金鹏，你太不了解他了。说实话，太难了。我那球从一开始策划，三个人给我回，还不错呢。哎，没人嘛。没有，开始是那个俊杰嘛，是吧？然后是那个 CC， 然后是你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啊，不辛苦，就是胳膊麻的。我来。啊，你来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有。我哥害怕他们回踢完之后会笑死。你们看谁会笑死？那也是我踢球以来，我从一条龙往下反击最快的。因为我不停地在说，对啊，就直线说话。李姐说话，天哪！你们过来人了？啊，没事，五秒钟。还有几分钟就没了，现在已经12分钟。一场有多久啊？半个小时还是40分钟？你们一场多久？40分钟还半小时？半场45分钟。好球！我去，这吹什么呢？我靠！我们还有控制球，为什么他要吹？这球为什么换篮踢啊？难踢啊！太近了，对你来说。哎，这差不多。磊哥义无反顾地站在了球前。咱应该一开场就这样，摆大巴，然后靠个人能力哦。没有，磊哥打。磊哥永远第一脚，这毫无争议的。要不换你上去打，我现在就喊 referee， 然后王磊换下来你上去吧。磊哥对我，你看那鞋，红绿灯，我操！这为啥会有点球呢？这不是点球，哎呦，这是啥？角球？可不错，这是还不是我呢。这句话一定要录进去，要注意啊，要注意！我们现在所有说的话都要被录到这个录像里。所以你看我啥都没说。你在说我啊？没有没有，在我说花痴的。没关系，你把对面几号队员超帅的，进了好几个了。对面几号队员，我靠！那个今天晚上你最好别在他屋睡，因为我们可能在门上安点什么炸弹啊、壁虎啊、蟑螂啊。我就觉得我完了，你知道吗？这样吧，今天晚上我召集全队到咱们家开 party。不要。场所就用你们房间。不行，我今天晚上要出去住。我顶着门。你昨天晚上出去了吗？没有啊。为啥？没有。我干嘛要出去？啊，我门将。门将冲了。哎，无所谓，交学费了。据说实况达到9-0之后，第10个球很难进。是吗？对啊。回去试一下。为什么？一节硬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么简单？太自嘲了，我回家了。小雨刚刚进了没？那个。我退队了啊！要进的话就8-0。行，多少？多大 M 来？学费有点贵啊，80块钱交一次学费啊，好贵啊！还交学费了，交学费。皇马训练营也没那么贵啊。踢球呢，知道吗？哎，你输了。罚下几个3-0。这时候就应该开会了，全队开会。今天晚上去哪儿吃？
还最清楚一点啊。对对对，今天晚上要比赛回家。你们会发现在球场上，我们全队踢下来，所有每一场比赛最郁闷的人只有一个，就是 CC。对 CC 是我没找到 CC。最没心没肺的就我是吧？球都给他了。我们拿得着球就给他。我觉得有两个人他长得可像了。没有 CC 在中场往回走，我觉得他跟 CC 长很像，就是希尔瓦呀，我们的那个队长，长头发那个队长、啊、队长对，长得跟 CC 好像是。跟小雨今天开球的时候我是队长的，是吧？好好好，这段录下来了，体形象这段录下来。队长明明我觉得明天我被黑已经录完了。那任意球为什么不是你发的？是下场，下场就不会罚了吗？你可以把自己换上去啊，你换啊！天啊，我刚把教练说不换，很亮，没有带。对，还是得教练。哎呀，又一个！我靠！哎，这是在训练吗？9-0了已经。这是在训练。定点射门。他完全没有防守意识。已经9-0。包括我在内。在9-0。打正对吧？你感觉出来，就刚刚那个乌龙球9-0。你根本补不上，所以。啊！加上乌龙球。啊，9-0。好，还好。乌龙球算不？自训之旅不是很。还有20分钟，我们就可以突破实况的记录了。我应该见一个球，守也守不了，攻也攻不了，只能跟着球跑。我跟你说，咱也跟裁判说，我们咱也是逼太好了，换一支别的队早就放铲了。哎，这场球一定要跟老丈人汇报一下，我觉得。我们上13个嘛。让老丈人批，老丈人找我们的问题所在。这一场不用看，我们队就是个问题。跟他说我们上13个应该没关系啊。就是这个队和这个队说，你们想我们想赢这个队怎么办？不是让结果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，只有一个就是你们退役。结果就是一个来这儿先排2000块钱，然后凑钱就请人来。这奇怪，24个人应该可以。不知道，不好看，可奇怪了。可好玩了。这个对吧？接啊！这个对吧？再加2个。哎呦，磊哥太妙了，这叫。哎呀，好球！磊哥要点个赞，点个赞。就是当年的不过了。你看，其实这个队防守也一般，只是咱的防守太烂了。防守工一般。哥们儿，你我和宫崎那个反击多快？我们没中间没有一个人停球，没有一个人停一下球。然后会不会是在我起脚之前他就能关键你们传的不舒服、啊、很舒服了好吧，一条舒服直线到底的哥们儿，我的球都在，还不舒服，那球还不舒服、啊、那球已经是咱能打得出来的最好的状态，咱们嗨了，对，真是嗨了，你要说再好了那就不是咱这个级别的球队了，那我跑那个不算了。呀呀呀！你都这边干啥？哎呀！那球你人没女解说要上个镜头。上个镜头，换一下，快就够了。拿。大家都黑红黑红的。哎呀妈呀，黑红黑红。看上哪个了？随便挑。随便挑，我给你。现在马上点名就录下来。就现在点名，录下来今儿晚上就现在点名就上任了。快快快！好，快点名。有人点，有人点你俩，谁点我俩了？我俩都接完活了，我俩已经接到活了。今天我们晚上的客户就是 CC， 我们俩都有大客户。CC 嘛。虽说今天我们踢得很惨，但今天我没有失误哎。我今天很多失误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小雨，你最大的失误就是你没有跟我一起协防，然后把我已经累吐了。好吧，我着急，我想进攻啊，上半场。我不能打后腰这种位置，我要么你就告打中卫，我就干脆不上，要不就打进。磊哥踢边前卫、边后卫都可以啊，是不是？绝对的，我靠，都适合他。球星范儿，我靠。他表示对我，对上半场你给我排的前腰位置表示质疑。又换了，快！要不我再打这个？你再打一个，再打一个。
中期你不上，你罚个任意吗？哎，他要上，他要打个任意。哎呦我去！要不要撑？人大技术差，哎，这段得录下来。直接推开了张笑啊！他买这双鞋就是为了这一脚的。真的，他昨天在那摸着那双，我靠，这小球射门太爽了，太爽了。我猜这球他打到脚旗，你觉得？哎，搞不好在门框内，他经常是这种。没有没有，他还没适应那双鞋，脚旗走。哎呦我靠，好，好吧，我们都没赢。这个捡球的小伙子就是那个长跑自拍的那个小伙子。长跑自拍。就是那跑步长跑自拍哥，每天露着胸肌勾引我们，但实际上我们对他都没有，推前三尺。这点实在太热了。谁选的时间啊？为什么这个时间？是暴晒。一会儿我们去庆祝一下，这周庆祝一下我们史上输球最大的一场。哎，这个队我们应该找他们要个电话，一会儿去找他们队长要个电话。我觉得我不好意思去，马上要不你去吧。我去。哎，刚才他们那个十号是他们队长，他儿子挺喜欢我，要找他儿子要个电话。刚才那小孩还拉我手指，可好玩了。这是我们遇到过最强的。看比分就知道。我喝水，我操！又进了，哎呦，好球，好球！就这么简单。你看，所有人，其实我们每个人跑动距离都完爆对方了，已经。绝对，我靠！但是就是一直没挨着球。可以这样。哎，又越位了，才塞！张笑一个肉蛋啊！张笑一个肉蛋。张笑能把球传出来已经很不错了，你不要要求太高，好吧？他一般会直接打门的，我操！啊，今天我就跑步了，我操！靠！我今天踢的球赶上我跑两场了。这我两礼拜的浮动量，不过我跑得很爽。你可以今天不吃饭，我觉得减重。是吧？嗯。很难，没事，崔崔那有药，吃完以后大餐随便吃。怎么回事？减肥药啊。啊？快了，忘吃药了。不吸收的那个药。哎，队友这场吃药，我靠，一个月可以不用踢球了，明天我就瘦了。哎呀，又一个字乌龙，又一个乌龙。哎呀，没进。又乌了，没有，为什么老往自己门？差点就突破第十个了，再接再厉。零九比零。你没有少算一个吗？没有。哦。真的是九个吗？顶住顶住。没有，在我看来好像已经十几个了。十个跟九个区别不大。进十进了，已经说有道理。有十个了。九个。九个，嗯，可以。加油，争取进入啊二十代。嗯，差不多二十代了。不行不行，进自己门，往自己门。我上去进一个。去吧，我往自己门去踢一个结束。我说海滨闪开，我来球。一会儿就丢了。右换右换，来吧，变后啊，我操，顶住啊，小玉往自己门里踢。还换一个，还换啊，谁啊？你要上，你就上。你来举着。让美女继续录吧。你举会儿，来来来，磊哥。我去打个水过来，可以吗？你上啊，你让美女举一下，我打个水过来。来。接个班。谢谢。好嘞。被蚊子咬，好痒。裁判结束的时候会宣布分数吗？会吧，他们一会儿就知道。宣布分数多丢人呀！不丢人，还不如直接宣布胜利。属于练习赛，懂吗？练习赛。还不如直接宣布胜利。你们拿个哨子吹一下中场哨，就正好停留在个位数。要不要我帮你看？好，谢谢。没关系。啊。
电池能耗多久啊？知道吗？这电池能搞多久啊？这电池能耗多久啊？它快没电了，五个小时吧。你要是不动的话，早晨我们刚录的时候100%。好。这是 CC 的。对，滴滴。你系他那鞋。小亮，差不多，就是那个啊，因为跟小雨穿一样，就是中分。我操！哎呦，拿左脚踢。好球！刚想起拿左脚踢。这名小雨还有体能，知道吗？小雨还能踢。跑一下，前锋们啊！又进了一个是吧？对，突破了二十代，10-0，二十代，10-0没进。吃饭，踢完以后吃饭。10-0，会留下阴影啊！这是第一次观看足球赛，不好了。没有，你就当是他们的啦啦队就可以了，你觉得这就好多了。小雨，这名小雨不看时间的，打弱队的时候不叫你们，打强队的时候叫。没有，他上个礼拜叫我们，我没去了。哦，上个礼拜，哎，上个礼拜我们赢了嘞。上礼拜赢了。嗯。那就是我们去了。没有，11点钟打，我们第一次11点钟打，平时。他说你们3点到5点的。我们都是3点或者是5点，很少早上起这么早。没劲儿。嗯。没吃早饭。应该是吃了，跑不动吧。吃完就犯困，知道吧？睡午觉怎么？你看东契都打防守了，你看我们这球打的，我操！行，人家控球控太好。我球都超皮了。来一个了。哇，11了。不会要来一个了吧？完了完了。啊，总算结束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。来，笑一个，笑一个。